走自由的梦想，听 C 哥为您分享。Hello， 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这一期的魔安分享。本期要和各位分享的是大班范模再版的6642 MG 里希尔 C 型雷比尔将军号配备样式的 A+B 装备。本款模型目前的现货价格在148元。4年前我是刚做视频的时候，也是做过这一款模型的评测，不过也是老视频了，质量不咋地。上一次的再版也是148，但是据说这一款模型当初的价格是90多块。曾经我不了解设定，还一度认为这一款机体是雷比尔将军的专用机。那么这次再版的里希尔 C 型也算是地 buff 叠满了，大班早期翻模的大型变形机体，所以在稳定性上还是有所欠缺，很一般。那么本期视频就来看一下这一款模型的具体素质表现到底如何。本款模型的盒子和之前是一样的，因为是大型机体，所以盒子也会比较厚，板件也是一大堆。本款模型一共是24块板件，也是满满当当。说明书是没了封面，剩下的都是照搬了过来。贴纸的话，早期大班翻模是没有水贴的，都是老三样，铝箔贴纸、刮贴、胶贴两种规格的光束跳件。我的这一次是没有气泡。白色零件最大的问题是内部的杂质特别多，小黑点会非常明显，甚至还有这种一大块擦都擦不下去的。部分细节刻线还算说得过去，不过飞边和毛刺实在是特别多，其他零件也是如此。透明件是比较不着，效果会很一般。根据群友的反馈，这一次的透明件有溶胶的情况，需要注意。黑色板件主要就是武器部分，看着还行，塑胶会特别明显，飞边和毛刺也会比较多，其他的也算是一般的水平。米黄色和白色板件一个质量，也是有大量的杂质，比较影响整体的观感。但是这个部分刻线相对来说还可以，棱角的话都会比较肉，不是太行。剩下的就是骨架部分的零件，问题不算太大，除了飞边会比较多之外，也算是还可以，细节表现也会比较清晰。本款模型的内容物包括里希尔 C 型主体、AB 两套装备，还有光束军刀跳件以及辅助站立支架。另外，本款模型还会剩余一部分应该是普通版本里希尔的零件，色云甲倒是挺完整，就是很松。本款模型的尺寸还是比较大的，把最长的武器装上去，高度是30厘米左右，也是比较占地方的。MG 里希尔的骨架实际上是不太完整的，比如在肩膀头的这里就没有骨架内衬，其他的部分也都是以卡榫为主，并且在骨架上几乎是没有细节刻画的，属于完全性的功能性骨架。为了方便展示，这里先把两套装备给它全部卸下来。我们先来看头部，头部的监视器部分是采用了贴纸补色，并且整个头部的分件也不多，拼起来还行。由于大班的透明件不太干净，所以看不太清内部的细节刻画。实际上单独看内部监视器也会有一点细节，但是飞边毛刺实在是太多了，火山炮都给堵上了。另外，本款模型的头部有一个槽点，就是这个兔牙额头，确实也挺明显。我参考了一下万代的实物图，大班的这个纯粹是因为零件精度不太行，就成这样了。头部后方拼完了，还会有一个明显的缝隙，还需要针对卡榫给它处理一下。另外，头部活动也会比较简单，就是一个球形关节，周围也没有什么过多的零件干涉，可动还算可以。本款模型虽然不是老模，不过为了提升背包和主体连接的稳定性，在胸部这里是用到了一个螺丝进行加固。不过大班这个背包卡榫会比较紧，所以用不用螺丝其实都行。如果之前有做过 MG Z 高达 2.0 相关变形产品，对于这个中空和可以内收的活动的腰部结构还是会比较熟悉的。里希尔在胸部处理比较好的一点就是采用了多个固定卡榫连接，包括胸部扣合的卡榫以及和手臂连接的两侧也有卡扣固定。但是吧，大班的精度比较一般，胸部这个还好，手臂这个卡扣固定就不大力。胸部上方两侧透明件内侧有银色的贴纸补色，我是蛮喜欢这个在透明件后方添加银色贴纸的，在光照下会更亮。胸部驾驶舱也可以正常展开，小人的精度会很差。胸部和裆部是采用了球形关节加皮带件的连接设计，可动比较一般，弯腰几乎没有。不过老实讲，这种关节对于这种大背包的机体负担还是很大的，而且本款模型的辅助支架是放在后军甲的部分，不是背包的部分，所有的重量都在这里。为了更好的站尸，还是建议添加一个辅助支架或者靠墙。裆部设计和 Z 高达类似，后续变形这里会有一个拉伸处理，当前会有固定卡位，稳定性还不错。裆部这里还有一个倒钩的设计，不知道是用来干什么的，用来撞人吗？前军甲可动正常，这个部分没有什么好说的。后军甲也是卡扣连接，但是可动幅度会比较一般。后肩甲主要还是为了配合固定裆部零件设计的，肩甲透明件内部也是银色贴纸补色，增加反光度，但是里边的细节并不是平面，所以给贴纸按压一下效果会更好。不过个人更建议给它涂一个银色会更方便。肩甲前后零件为不同的造型设计，上臂这里有一个单独的嵌套零件，小臂后方也是有一个小机构的设计，内侧可以选装光束军刀剑柄和导弹分件，可以通过按动后方的零件实现光束军刀的推拉弹出，但是收回去的时候还需要自己再推一下。
光束军刀的玩法就不再过多的赘述，并且这个零件内部的卡槽可以固定剑柄，稳定性没有什么问题。另外一侧是导弹分件，但是导弹根部的卡榫会比较紧，安装的时候需要用点力。两个手臂结构是完全一样的，并且手臂外甲这里因为精度误差，缝隙会比较多，这个部分就需要再处理一下。同时盖板也没有办法完全扣合，手部为标准的113可动手，但是本款模型的可动手内部卡榫无法固定背包的高处理光束军刀剑柄，并且手持的光束步枪也不太稳定，都需要进行加固。配合胸部引出关节，整个手臂的可动也算是中规中矩。不过上臂这里的关节形状会比较紧，建议打磨一下再进行活动，其他部分正常把玩就可以了。大腿根部和胯部都是球形关节进行连接，但是这里有一个卡扣，所以整个胯部的活动角度还是比较可以的，就是 PC 件加球形关节这个稳定性不太可以。里希尔 C 型的侧运甲是固定在大腿上方，采用一个关节组进行固定，虽然整体的尺寸比较大，但是整体的可动还是比较可以的，能够摆出更多方向的推进动作。大腿根部这里还有一段平转关节，但是比较松。里希尔的腿部没有什么过多的亮点，无非就是分色好点，但是本款模型的毛刺会比较多，在腿部这个喷口上就会非常明显，边缘一点也不光滑。整个腿部后方都是开放式的设计，只有几个动力管的细节刻画。脚部也是常规表现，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得益于胯部的设计，可动幅度还算可以，不过这里有两个问题。一个是球形关节的稳定性不太好，另外一个是大腿根部还有一段拉伸可动，会比较松，很影响整体的把玩手感。大腿平转也容易拉脱，不是特别行。膝盖部分的可动大概180度，没有什么问题。脚腕涉及到变形结构，所以会有一个拉伸可动以及脚掌的可动，其他的表现是比较常规的。在基础的武器配件还有一个盾牌和光束步枪，整体的造型风格和 Z 高达是比较相似。光束步枪的握把可以进行收纳，并且弹夹也支持拆卸替换，剩余的弹夹都在盾牌的内侧。盾牌前端也有光束炮的配置，但是整体分色会比较少，加上这两个卡榫没有遮盖，实在是比较明显，并且零件边缘的瑕疵也会更多，毛毛刺刺的东西还需要再处理一下。盾牌和手臂的连接也会比较松，需要加固。里希尔 C 型比较有特色的就是背包组件，这里我们一点一点来看。首先在主体部分会有一个用来连接背包的组件，这个部分两侧是滑槽连接，并且带有固定位点。另外就是中间的主推进器的背包部分，下端是卡扣进行连接，直接和胸部装在一起就可以，不过固定效果会比较一般。这个时候推动两侧的组件，但是本款模型这个滑槽的卡榫会非常紧，建议打磨处理一下。随后将这两个零件完全怼到根部，和中间主推进器两侧的方形卡榫进行固定，就完成挂载，稳定性还可以。这个时候再安装两侧推进器组件，就完成整个背包的控架安装。推进器外侧组件也是通过关节组进行连接，整体的可动和关节紧实度没有问题。两侧辅助机翼也都带有独立的可动范围。关于 A 装和 B 装的区别， A 装主要是一些导弹舱为主，一共分为4组导弹舱，其中2个安装在主推进器的两侧，另外2个安装在辅助机翼的两侧。这2个小导弹舱旁边还有高处理光束军刀剑柄，并且也有提供特效件，这个部分也是柱形卡榫进行连接，可以活动。4个导弹舱的舱门都可以进行展开，不过白色零件和内部的卡榫安装会比较松，需要加固处理。全部展开以后就是当前的效果，内部导弹也建议给它处理一下，没有什么温色，配合两侧的关节组也能摆出更多的动作。想要替换成 B 装备，我们还需要从头开始，首先拆出主推进器，然后更换两侧的固定零件，再把主推进器固定的背包中间。但是新更换的灰色零件和主推进器安装比较松，两侧的卡扣本身还有点歪，导致装完了不太匹配，还需要手动把2个滑槽向内掰一掰才能固定好。原本安装导弹舱的部分也需要更换遮挡零件。那么 B 装备以米加粒子炮为主，一共是4个，其中2个是尺寸非常大的枪，通过机械臂的柱形卡榫插在背包上，稳定性还可以。枪的分件会比较简单，分色也没有特殊表现。准镜部分为透明件加铝箔贴纸，效果还行。机械臂的紧实度也没有什么问题，解锁之后还可以翻折出内部的握把，就是这个模式不太好握持，摆动作会很麻烦。另外机械臂和卡扣的稳定性会很一般，卡的并不紧实。另外2个炮直接插在辅助翼上就可以了。那么这个形态就是里希尔 C 型的 B 装备。其实针对 A、B 2套装备可以进行混搭，混搭的状态是以 B 装备为主，拆除遮盖零件，安装导弹舱，光束军刀剑柄也调整到前面，而两侧的这个部分就得2选1了。剩下的也可以充当浮游炮或者是浮游导弹舱，因为是通用尺寸的卡榫，普通支架也可以使用。MS 形态最后的配件还剩下一个支架连接件，卡榫会比较大，稳定性相对来说能好一点点，不过倾斜一点的话就撑不住了。
作为一款可变形的 MS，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款模型的变形流程。为了方便变形，个人建议优先拆除所有的武装，再进行变形。首先，解锁手臂和胸部引出关节的卡榫，并活动90度，打开两侧滑槽，解锁主推进器，并通过下端卡扣整个推进器向上进行活动。整个胸部解锁向上抬起，并将头部向下进行位移。这个部分和最高达的变形流程是比较类似的。对准推进器内侧和胸部这个方形卡位，还有 C 扣上方的这个方形卡榫，听到咔的一声给它固定好。后颈甲通过卡扣整体向下位移，腰部两侧零件进行内收，大腿根这个比较松的拉伸关节给它拉出来，拆除可动手。手臂使用上臂关节平转90度，整个手臂沿着这个柱形卡榫的关节整体活动180度。使用肩部和主体连接的柱形卡榫整体活动180度。使用根部卡扣关节整体向内活动90度。由于大腿根部零件比较紧，建议拆除腿部和将军甲，然后使用工具解锁胯部关节。根部卡扣再向下进行活动90度。按照视频中我演示的步骤，将手臂收纳在胸部，将手臂向下进行活动，手肘反向活动一点，收纳在裆部，并安装前军甲。对准裆部零件的卡榫和背部孔位，整体翻折90度进行固定。后军甲向上活动，恢复原位进行固定。拿出之前拆除的腿部，脚尖向下翻折90度，并将整个脚腕关节向上推拉，听到咔的一声进行固定。膝盖弯曲180度。将大腿的侧云甲反向安装成当前状态，把大腿给它安装回去。对准盾牌和胸部的卡榫进行固定。裆部前端和盾牌尾端也有卡榫，但是这两个卡榫固定的会比较松。那么当前状态就是里希尔 C 型的 MA 形态，除了盾牌很松没啥固定效果之外，其他的关节都有卡扣，对比之下要比大班的最高达稳定太多。不过造型嘛，就感觉像个砖头一样。盾牌还可以安插光束步枪以及 MA 的支架零件。最后就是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将 AB 装备装在主体上。那么至此，大班里希尔 C 型的 MA 形态就变形完成了。如果你有多余的光束特效件，也可以给这一款模型使用。不过盾牌那个不是标准尺寸，就得修一下。而且变形完成之后，里希尔的头部还是在正面，总感觉像偷偷摸摸的看一样。得益于多个卡扣设计，本款模型 MA 形态比较松的，也就是盾牌的连接。好在有裆部的挂钩，还能给它固定一下。在 MS 形态下，大腿根部的球形关节和外拉关节会比较松，没啥固定效果，在战时的时候需要辅助支架进行支撑。纵观来说，本款模型最大的问题就是用料会比较差，各种杂质实在是太明显了，整体零件也比较油，可能喷一层漆面效果会更好一些。好在尺寸比较大，外甲也比较干净，没有什么细节，所以不太细看的话，往那儿一放也还凑合。再一个就是零件边缘这一大堆的毛刺飞边，看着真的很不舒服，在拼装的时候也会有阻碍，很多地方也都是因为这类凸起造成的缝隙和组装不到位的情况。组合度方面感觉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部分零件会紧一点，稍微用点劲也能摁进去，但是还有一些小零件就需要胶水进行固定。里希尔 C 这一款模型万代目前没有再版，大版再版的价格也不算太好，由于体型够大，战时也比较气派。如果有喜欢这一款模型又不想高追的玩家，那就按需购买吧。本期的新购模型分享到这里就已经全部结束了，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